好，同学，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在那个 Premiere 里面哦，有一些音效的应用方式。那这边主要就是来看那个它的 Audio Effect 里面有一些可以拿来运用的。那它这里面其实如果你把 Audio Effect 打开的话，平常我们都是打开 Video Effect， 就是影片的特效。那我们如果打开声音的特效，你就会发现哇，声音的特效其实也有蛮多东西可以去选的。所以虽然 Premiere 我们不能够说它是一个专业处理声音的后置软体，但是它其实可以做的东西也已经很多了。我觉得对于一般的剪辑来讲，绝对是绰绰有余的了。好，不一定需要用到专业的这个声音处理软体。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像我的这个版本，不同的版本呢，你可能会发现在 audio 或 video 上面有一些设定，有一些 effect 的不同。像我上次也有介绍，在我的版本里面，像我学校的版本里面，它就没有所谓的，这是新版哈，所以就会有所谓的这个什么Ultra Key 啊什么的。可是在比较旧的版本里面就有什么 Blue Color Key， 可是就没有 Ultra Key， 它有 Chroma Key 等等之类的哈，这是拿来去背的等等的。所以像我的这个版本里面也是，它是在 Audio Effect 里面它有Absolute Audio Effect， 那这里面其实就是它所谓的旧版本的音效，旧版本的音效特效。可是我刚才发现我还蛮喜欢它还保留的这个，是因为其实他们你会在旧的版本里面，在这个 Obsolete Audio Effect 里面发现跟新的同样的名字，但是他们的设定或者他们里面的内容就是他们里面的内容有一些不一样。那等一下我们很快的来看一下。好，我们先来看最简单的回音效果。那接下来我这里面放的这个音乐素材呢，就是我上一段影片就是介绍这个 Premiere 也有录音功能的时候录的一段影片哦。声音，不好意思，不是影片。1、2、3，1、2、3，各位同学好，现在好，就很简单，是我讲一段话的这个讲一段话的音效的声音素材哦。好，那照这里面我播的时候，因为我当时候录的其实就很简单，所以你听起来就是一般的讲话声。那如果我现在想要加一点回音的效果的话，那我最简单的回音效果哈，那个它叫 reverb， 就是回复之类的意思。好 verb V-E-R-B 好 reverb。 那你会发现我选 reverb 的时候呢，这里面出现了好几个，它有 obsolete audio effect 底下有一个 reverb。 OK， 这就是旧版的 OK， 还有旧版的音效回音啊。那它还有一个叫 convolution reverb， 还有 studio 跟 surrounding。 那这三个1、2、3他们有些类似，但又有点不一样，所以我会觉得说保留旧的也蛮好的。我们先来看最简单的，就是以前的。好，当你把它压住放进去的时候，它会，我不知道我的版本会出现一个提示我，它这边提示我的意思很简单，就告诉我说有新的这个你现在用的是一个旧的声音的特效，那你要不要用新版本的这个声音特效代替呢？好，你可以按 yes 的话，它就会给你surround reverse， 它就会给你 surround reverse， 因为它的 new effect 是 studio reverse 它会给你 studio reverse。 好，就是它把原来的 reverse 回音取代成 studio reverse。 OK， 那你如果按不要，它就还是会给你用旧的。OK， 那我们先来看，我现在选 no 不要。 OK， 那我把它播，你可以听听看声音。1、2、3，1、2、3。好，所以你会发现已经有一些回音的感觉了。各位同学好，好，它有一些回音的感觉了。好，然后呢，当然每一个音效呢，它这边都有一个 custom setup， 你按下去之后呢，就会有一些设定。好，那这边的这个设定就是还是一样，看你，因为回音嘛，回音通常是我们对着山谷去叫，或者我们在一个密闭但是宽广的但是
没有什么东西的空间里面叫的时候，你会听到声音在墙壁上面做反射，然后造成的一个感觉。好，所以你可以去调整这些白点，那或者是调整底下的数值。OK， 如果你这个白点这种感觉，它其实是在解释声音上去、声音碰到墙面等等之类的高度等等之类的一个方式。但是如果这样的图示你看不懂，其实调整底下的也是可以的。好，那么我这边很快的跟大家介绍一下，如果你是简体版，你可能就不会需要知道，你可以直接看底下中文哦。这边这个所谓的 pre-delay 哈 ，delay 就是延迟的意思，所以也就是说音源跟反射面的距离。所以如果说我们的距离越大，譬如说我对的一个山谷做的一个喊叫，你会 hello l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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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w， 你可能会听到那个回音比较有多的层次感。可是如果你是在一个比较小的空间或比较小的房间里面去讲的话，你可能很快就会听到回音回过来 ，hello hello 这样子的回音就回过来了，所以它的回音的层次就比较不会有那么多。所以呢，如果 pre-delay 的你调整的越大的话，那它的回音的层次感就会越多。那 absorption 就是吸收的意思，声音被吸收的程度。所以如果声音被吸收的越多的话，那它的回音的效果是不是就越弱？好，因为我出去的声音结果都被吸收掉了。好，那它当然回复我的就会比较少一点。那 size 指的是反射空间的一个大小。OK，density 指的是密度，好，声音也有密度，回音的密度，好，回音的一个密度感。然后还有low damp 就是一个基本上它的数值越小，它可以过滤一些混浊的回音。然后那 high damp 就是如果它数值越小，它的回音越柔和，因为要不然就会很尖锐。好，数值越大，它表示它的高的频率越高，那它就回音的效果可能也就越尖锐。然后 mix 就是与原音混合的程度大小。所以如果说我与原音混合的程度数值越小，那我回音的效果就会比较不明显。好，那我的意思说，这些你们都可以自己去调整，自己去玩，或者是我们只是很单纯的马上就可以来看一下这个结果。好，那所以这边另外有一个很有趣的设定，除了你打开 edit 可以自己做一些细调之外，再就是打开这个 presets。好 presets 有没有看到其他的有一些 effect 都没有，它的 presets 旁边都没有出现任何的东西。可是像这个reverb 它旁边有一个小小的三角形，表示你可以点下去，点下去之后还有很多很多的选择。那这边一样，像这边就是会有一些空间的选择，这是小的房间，然后还有中的房间、大的房间，然后还有在很大的一个厅堂啊等等，甚至 studio 一些感觉。好，所以如果我们随便抓一个，好，比如说我们现在把它选成是在 church 里面，你可以听听看刚才跟现在有什么不一样。现在防疫工作很重要，所以请有没有听到那种回声的感觉？因为我刚才选择的是在一个 church 通常是那种很大的教堂的感觉。好，然后或者是跟我在一个 small room 就是一个小房间的感觉。工作很重要，所以请大家好，一样有回音感，小房间有回音感，可是它的回音就没有这么多的层次，然后感觉也空间感没有这么的大。那这个可能就要请同学你们自己去玩玩看了以后，然后就各位同学好，现在有没有看到 large hall 就是很大的是大厅的意思，所以那个空间感还有那个回音的层次感就比较高了。所以你也可以在选完之后打开来看这边的一个就是设定值底下的一个设定值，跟在小房间的时候的一个设定值，其实就不一样了。好，这个就可以让同学自己去玩玩看的地方。好，那除了这个 reverse， 这是旧版的 reverse， 我们先把这个效果给这个先关起来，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 reverse 好不好？它这边还有一个 studio reverse， 那我们把 studio reverse 放进来。好，把 studio reverse 放进来之后，你会发现它们长得还蛮像的。好，这是新版的，就是新版的特效。只是我们按下来这个 preset 的时候，你会发现这边的设定好像跟这边的设定就不太一样了，这边看起来比较简单一些，小房间、中房间，还有一些教堂什么之类的。那这边按下去的话呢，你就会发现有 Great Hall 很大的大厅，然后还有 Outside Club 在 club 的外面，然后还有
这个 drum plate large，就是这些你都可以去选一个之后，然后去播播看两者的不同。防疫工作很重要，所以请大家记得要戴上口罩。对，所以你会发现，我每次选了一个不同的地方，它回音的层次感、延迟感、声音的密度都会有所变化，所以这个是你们可以自己去玩玩看的地方。好，那我把前面两个也这个effect 我也先关掉，这边还有另外一个 reverb。叫做 surround reverb， 就是环绕的回音。那我们把环绕的回音放进来看看。OK， 播播看。有没有几乎不太听得清楚我讲的话的声音？但是它有一种东西声音缭绕在某一个空间里面的感觉，所以叫 surround reverb， 就是它是被声音是被封在某一个空间里面不停的回绕的一个感觉。所以一样，你按下去的时候，你会发现，哇塞，里面有好多东西，甚至有什么 lost in space， 在宇宙里面迷路，超好笑。Nana's house， 这个 Nana 我不知道是不是代表这个这个叫什么外族，就奶奶的意思。Nana's house 就有一些很有趣的选择。The Great Outdoor 就是很广大的郊外之类的东西吗？听听看。记得要戴上口罩。对啊，就是有一些他这么选，可是我听起来好像也还好。试音123，123，就它这上面有一些很多很有趣的、更有趣的东西可以去选择 ，drum house、from the from 等等之类的。所以我的意思说 ，full metal 和金属感，我们来看。各位同学好，现在好，的确会有一点点金属感。总之呢，其实你可以看，所以我会建议你可以试试看，你就打 reverb，verb 是一个。verb 就动词的意思嘛 ，OK，reverb， OK， 所以你就知道这是回音的意思，然后你可以在 search 里面去找到它，然后在 audio effect 里面去找不同的 reverb， 然后去玩玩看。去感觉一下它的这个不一样的设定，好，然后每一个 edit 其实都可以打开，你会发现越打开呢越复杂，就是surrounding reverb 它有更多细致细微的设定，所以其实Premiere 在声音这边有很多很多的数值可以去调整的，那这边就要同学自己有时间去调整看看 ，OK， 或者是如果你对音讯或音频有兴趣的话，可以再深入的去钻研看看。不然我刚才介绍你的这几种你可以其实从旁边的设定值里面，也许就可以找到你所想要去尝试的了。